汽车这个东西说复杂确实很复杂，但有些看起来特别简单的结构，反而更值得细细琢磨。比如手刹，平时开车的时候，它的存在感其实并不强。停车拉一下走人，这套动作几乎是下意识完成的。但只要在坡道上多停几次车，就会开始意识到一个问题：车停住的那一刻，真正让人安心的不是挂档，而是手刹拉起来之后那一下定住的感觉。也就是这个时候，会自然冒出一个问题，就这么一个拉杆，或者现在变成一个按钮，它到底是怎么把一台1-2吨的车牢牢固定住的？要理解这件事，可以先从最基础的物理关系开始想。一台车停在平地上，其实不需要太多额外的力就能保持不动，因为没有沿着地面方向的分力。但一旦出现坡度，情况就完全不同了。重力会被分解出一个沿坡向下的力，这个力就是推动车辆滑动的根本原因。也就是说，只要在坡上停车，如果没有任何约束，车一定会往下滑，这是一个非常直接的结果。那想让车不动，本质上就只有一个办法，必须有一个反方向的力，把这个往下滑的趋势抵消掉，而且这个力还必须持续存在。这里就会涉及到脚刹和手刹的本质区别。脚刹在停车的瞬间确实可以提供这个反方向的力，你踩下刹车踏板，通过液压系统把压力传递到4个车轮的刹车卡前，刹车片夹紧刹车盘，产生摩擦力，从而让车停下来。但这个系统有一个很明显的特点，它是依赖持续输入的，只要脚一直踩着，刹车力就一直存在，一旦松脚，液压压力释放，刹车片松开，这个力就消失了。也就是说，脚刹更像是一个过程控制，它可以让车慢下来，但没办法在没有人参与的情况下长期维持这个状态。这就是手刹出现的意义。手刹并不是用来减速的，而是用来锁住的。它要解决的问题不是让车停下来，而是让车停下来之后，不管有没有人操作，它都不会再动。这两个目标看起来接近，但实现逻辑完全不同。传统机械手刹的结构其实非常直白，驾驶位的拉杆连接着一根钢索，这根钢索从中控区一路延伸到后轮。当你拉起手刹的时候，本质上是在拉紧这根钢索，钢索一旦被拉紧，就会带动后轮的制动机构，这个机构会让刹车片压紧在刹车鼓或者刹车盘上，从而产生一个很大的摩擦力。这个摩擦力的大小往往被低估了。整套汽车制动系统本来就是为了在高速状态下让车辆减速甚至停下来的。换句话说，它的能力是为高速减速准备的，而手刹只是用在静止锁定这个更轻松的场景。所以从能力储备来看，用刹车系统去锁住一台静止的车其实是绰绰有余。但光有摩擦力还不够，还有一个更关键的结构，就是锁止。当你拉手刹的时候，会听到一连串清脆的咔咔咔，这个声音并不是装饰，它来自一个叫棘轮的结构。这个结构的作用很简单，允许你往一个方向用力，但不允许反方向自动回退。也就是说，你把手刹拉起来之后，这个力会被一格一格的卡住，这就带来一个非常重要的结果，这个力不需要持续施加，你只需要拉一次，棘轮就会帮你把这个状态锁住，刹车片持续压紧，摩擦力持续存在，车辆就被固定住了。可以把这个过程理解为力的存，你用手施加的那一下力，通过机械结构被保存下来，并持续作用在刹车系统上。如果没有这个锁止结构，手刹其实是没有意义的，因为你一松手，所有力都会释放，车照样会动。再往下看一个细节，为什么手刹通常只锁后轮？这背后其实是一个综合考虑的结果。前轮承担转向任务，如果被锁死，在某些情况下可能会带来不稳定甚至危险，而后轮更多是负责支撑和跟随，只要后轮无法转动，
整车基本就无法移动。同时，从结构设计角度来看，把手刹系统布置在后轮更简单，成本更低，维护也更方便。在一些老车型上，可以很明显地感受到手刹的锁死效果，手刹一拉，后轮完全抱死，车推都推不动。这种结构简单直接，可靠性非常高。不过它也有一些小问题，比如在低温环境下，如果手刹拉得太紧，刹车片和刹车骨之间可能会出现粘连，起步时会有明显的拖拽感。随着汽车的发展，现在越来越多的车型换成了电子手刹，表面上看，它从一个机械拉杆变成了一个按钮，好像完全变了。但如果从原理上看，其实没有本质变化，区别只在于谁来施加那一下力。以前是人用手去拉钢索，现在是电机来完成这个动作。你按下按钮，电机会驱动后轮的制动机构，把刹车片压紧，最终效果还是一样，锁住后轮。电子手刹的优势在于便利性和集成能力，它可以和自动驻车系统联动，比如在等红灯时自动保持刹车状态，起步时自动释放，但它的核心功能依然是驻车锁定，而不是替代脚刹进行日常制动，因为它的作用方式更接近开或关，不像脚刹那样可以连续调节制动力。如果在高速状态下强行触发，很容易让后轮瞬间抱死，从而影响车辆稳定性。也正因为这一点，在一些特殊驾驶场景中，手刹反而被用来制造后轮失去抓地力的状态，比如漂移时通过手刹让后轮瞬间锁死，车尾就会甩出去。这其实是把驻车用的结构用在了完全不同的场景中。回到日常用车，手刹更像是一道安全冗余。在坡道停车时，如果只依赖变速箱的驻车档来固定车辆，所有受力都会集中在变速箱内部的驻车机构上。短时间问题不大，但长期来看会增加机械负担。当手刹参与进来之后，这部分力被分担到刹车系统上，整车受力更加均衡，也更安全。还有一个经常被忽略的点，就是手刹的行程变化。有的车轻轻拉几下就很紧，有的却需要拉得很高才有效。这个差别往往反映的是刹车系统状态。如果行程变长，通常意味着刹车片磨损或者拉线松弛，需要进行调整。如果长期不处理，可能会出现手刹已经拉起，但锁止效果不足的情况，在坡道上就存在风险。从这些细节可以看出，手刹虽然结构简单，但它背后其实是一整套非常典型的机械逻辑。力的传递、摩擦的利用、锁止结构的设计，以及安全冗余，它不炫技，但非常可靠。所以把问题再收回来，手刹为什么能把车定住？本质其实很简单，通过机械或者电机结构，把后轮的制动机构持续压紧，产生足够大的摩擦力，同时通过锁止结构，让这种状态可以长时间保持，不需要人持续施力。下次在坡道停车的时候，可以刻意去感受一下这个过程。当手刹拉起或者按钮按下的那一刻，车从可能会动变成完全被固定，这种变化其实就是机械力量在背后稳定发挥作用。